把那个水沟挖好之后，哎呀，挖机又马不停蹄的给开出来，因为那个水渠那一块明天要打混凝土，今天要给拉过去，不然的话明天我又要起一个大早，反正嘛放这里也是放，还不如拉回去呢。这个地方我都不好意思下来了，我跟你讲，每次下来他们这个打扫卫生的就过来找我一次，昨天也找我一次，他说你们走归走，你走过之后你拿扫把给铁锹铲一下呀，你这个挖机上面那么多泥巴。我拿瓶水，我说帮帮忙，我这上面你看什么都没有，你就帮忙扫一下。我们也不是常走，我也没办法，我也是听老板的，老板让走，对吧？你帮帮忙，帮帮忙。反正在我这好说歹说之下，他是极不情愿的给扫了一下。行，现在慢慢的开过去，等一会儿停到咱们的老地方，等待明天早上打混凝土。